叫鲁比翁的傻逼。你听到我讲话吗？听不到。OK， 知道算了。菜逼。你菜逼，个菜逼。我名字帅吗？你名字像个菜逼。跟你很配。我长得好看吗？要跟我在一起吗？我住了。你快转回来看看啊，看看我样子，不好看。走开点，走开点。大卫德，你刚刚那个游戏里面的头像是你吗？是我，帅吗？你怎么比我还胖？比你还胖不正常吗？你这个体重对不起你这个声音啊！你这声音一听就感觉很瘦，但是你却那么胖。声音听起来很瘦就行了呀，我又不见人，而且我有对象了，为什么要？你有女朋友了不起？你有女朋友？啊？你有女朋友你还跟我打游戏？哼，你们看，你们平时说大卫德什么情种，这就是他的情种，你知道吗？他有好几个女朋友，还说他天天情种情个菠萝，他就是个渣男，渣男。哎，有人！我操！我没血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竟然没亲手做了。老板，再下一单吧，一局已经结束了。老板您好，您的单现在已经完毕了，然后请就是给你补，别废话。就很棒。